今天来做一个有手就会的小帕卷饼，封上磁铁还可以当冰箱贴。材料用的是榔树精灵土，是专用的手办粘土，一大包好用不贵，土质偏硬，支撑力强，土质细腻，不易膨胀塌缩。平时我会混搭其他粘土调色一起用。卷饼用的色粉还是这个玛丽色粉画笔，一套24色足够手工使用，可以给粘土上腮红渐变或者美食颜色，来画出大饼烤焦的部分。煎蛋也来点色粉，再来一根香肠，我都有点饿了。把好吃的和小帕一起卷起来，非常简单。买到了超薄款的冰箱贴磁铁片，这个是2厘米的，厚度大概1毫米，磁力也很不错。需要的薄子可以看看，用401或者502胶水都可以粘牢。亮油用的帕蒂格红瓶，亮油可以防尘防灰，提升粘土质感。小瓶带刷头很方便，还有这种哑光防水材料，刷完食物很有食欲。快来一起 DIY 可爱的冰箱贴吧！